台东县卫生局疾病管制科在岁岁健康欢乐周末派活动中，向民众宣导结核病的认识和防治办法。疾管科的科长表示，结核病容易在密闭的空间借由飞沫来传染，因此即将到来的夏日冷气房中更需要特别的留意。他们也教导民众结核病的自我筛检方式。炎炎夏日来临，不少民众偏好待在室内冷气房内。台东县卫生局疾病管制科科长表示，罹患结核病个案体内有结核菌，容易于密闭空间内透过咳嗽、讲话，经由飞沫传染给他人。民众若有咳嗽超过2周症状，应尽速至胸腔科就医。科长表示，民众可透过结核病自我筛检方式，检验是否有结核病相关症状。我们现在有一个结核病自我筛检的一个方法。那如果当你有咳嗽2周的话，那当然就是一定要尽速就医，去胸腔科去就医。那当然还有像咳嗽啊、有痰啊、体重减轻啊、食欲不振，这些都是结核病的相关症状。因部分结核病并未有症状，台东县卫生局也呼吁民众可运用卫生局每年办理的 X 光筛检进行检查。针对高风险地区，卫生局也将发放 X 光筛检通知。现在我们 X 光筛检还是针对高风险地区啊，高风险地区就是我们针对那个乡镇的村里。它如果有结核病个案，我们就先列为高风险地区。那卫生所针对这些地区的民众会如果照射 X 光的时候会发放明信片这样通知。那如果有民众想要询问自己是不是在X 光可以照射的地区，就直接拨打卫生所的电话就可以了。对于结核病的预防方式，台东县卫生局疾病管制科科长表示，出入公共场所可佩戴口罩，已有咳嗽症状者更应佩戴口罩，口罩潮湿后应进行更换，并呼吁民众对接触者应接受潜伏结核感染治疗，应有正确的认识。当人体感染结核菌，结核菌在正常的免疫作用下，犹如沉睡般进入潜伏期。潜伏结核感染者终身约有5至10%的发病机会，且可能在任何意想不到的时候发病。那还有现在就是如果你感染结核病，有所谓的我们接触者会做潜伏结核的治疗。那潜伏结核不是结核病，它不会传染给任何人，因为大家都有认为说我做接触者是潜伏结核就是结核病。千万不要有这种认为，就是我们现在针对接触者，如果检查出来是有潜伏结核，那也可以做预防性的治疗。结核病常见症状包括咳嗽2周、咳嗽有痰、胸痛、食欲不振及体重减轻。若有持续咳嗽超过2周，务必就医检查并佩戴口罩。详情可洽台东县卫生局查询。记者江碧任台东市报道。